好，我们现在来说水吧。我们在家里边一般一说水，大概是两种哈，一个是上水，一个下水。那在房车这个行业里边，这个水有三种，一个是这个上水，就是我们喝的这种水，还有下水是分两类，一个叫灰水，叫 grey water。灰水是说，比如咱们这样洗手啊，或者在卫生间洗澡，这个水我们把叫 grey water， 或者洗菜啊、做饭剩的那个水。还有叫 black water 的黑水 ，black water 是指这个大小便厕所里边排出去这个水，这两个是分别来处理的。那所谓的 fresh water 在我们这里就是有个水箱，车里都有水箱。我这个水箱在这个车的后边的底下。这个水箱呢，可以从营地或者从家里用水管，用这个一般的那个就 garden hose 就花园浇水那种水管把水注进来。我们在这里边呢，你可以检测这个水现在剩多少 fresh water， 现在是空的，因为我在家里我把水都放掉了，因为平时不用的时候呢，水放在里面没有什么好处，它可能增长细菌我出门之前一般会把它灌进去，而且也不需要灌满，取决于你要去的地方有多远，或者你这之间有多长时间会没有水源注入。那么我一般只有去沙漠的时候，我会把水给它灌满，大概是23加仑也就是因为比较重，所以我平时才不会把它装太满，因为开起来比较费油。但去沙漠没办法，因为到沙漠可能很长一段时间都不会有水用。那么我自己的感觉，如果是一个人用一箱就大概是23加仑的水 fresh water， 连吃饭、洗脸、包括洗澡，我自己能用4到5天。如果是一家人，比如2口，大概可以用3天左右，差不多是这个样子。如果你不洗澡的话，或者说你用水很少，包括洗脸什么洗脸都会省，你很会省水的话呢，那么很多人说他用1个星期没有问题，就是一箱的水都够用了，都没有问题。fresh water 就是这个饮用水还是比较好解决，因为几乎在所有的这种能够让你用水的地方，包括很多加油站都有水管子，你可以往里加。那用过的水去哪儿了？比如像我们现在这个，比如这要洗手，你这些水洗完手的水流去哪儿了？这是在车上另外一个水箱叫 grey water。grey water 的这个 tank 要比这个在我这车里要稍微小几升也在这车底下。包括我们这个是卫生间，在这里边洗澡的这个洗手洗澡的水，不是这个马桶就是包括这样洗澡的水，它最终都会去这个 grey water 的灰水箱。灰水箱是需要到营地或者说专门的 dump station 去倒虽然灰水本身因为它不是大小便一般来说还不叫干净吧，但至少对环境没什么太大的影响当然有时候我们就是去沙漠没有地方去倒的话，其实灰水我们是可以就是往沙漠里面去倒，顺便灌溉一下这些仙人掌什么的但是这个 black water 就是这个从这个 toilet 从那个马桶里边出去的这个水，这个水是属于不光是因为味道不好主要是它可能会产生这种卫生的这个比如传染疾病什么的，所以至少在美国的法律是严格要求你不可以往外倒你必须得去专门的这个能够处理的这个水的地方，比如像 dump station 或者营地。如果这个是 full hookup 的营地的话每个 site 就是你每一个停车的位置都会有这个专门连接这个脏水管的这种设备这个口。如果没有的话，那么营地通常是专门有一个地方你可以开到那个地方就一般在出入口附近，你出去的时候你在那个地方停一下，把你的水倒掉，同时把新水再加进来一般是这样做的。那么对于现在这种欧式房车，像这种马桶的，那么它有一个更先进的设计，就是说它实际上没有这个 black water tank。那么这些大小便去哪了呢？是它底下有一个手提箱一样的，这个我们叫 cassette 这个 toilet， 这种叫 cassette toilet。cassette 就是那个像我们怎么讲就是磁带可能年轻人没见过磁带
就是以前没有 MP3 的时候，我们拿磁带在放音乐，就是一个像一个塑料的一片儿，一个里面有那个一个带子啊，用磁性的来记录音乐，可以把它塞到录音机里边去播放或录音，那叫 cassette。那么这个 cassette 就是装这个装这个大小便的。那我们在这里使用这个马桶的时候，如果干完了你该干的事儿以后，这个底下有个开关拉过来，然后这个是来放水冲洗。那么水就去它下边紧挨着的一个水箱。那么我现在去外面给大家看这水箱什么样的。这就是在马桶底下直接接这个水箱，它大概就是这样一个像手提箱一样的。你把它这样提起来，一提起来拉就走了。哎。这个手提箱一样的东西是很方便，你把它去到就是没有专用的房车营地或者 dump station， 你就找一般使用这种公共厕所，就可以去倒这个 black water。就这种设计呢，其实是大大提高了这种欧式房车的这种适用性，因为找这个清洁水不难，但是 dump station 不是太好找，因为很多地方就是都不提供这种免费服务，哪怕你愿意花钱呢，可能你得专门去找营地，有的营地可能住一晚上20块钱，你去到那营地，我说我不住，我只倒一下这个水行不行？也可以，10块15块，其实跟住一晚上差别不了多少钱，因为这个是一个比较麻烦。这些水要专门去那个污水处理厂来处理，来去保证它不会有什么就是这个卫生的这个影响。所以这种房车的好处是我几乎完全可以不用去找这种 dump station， 我就像手提箱一样拉着它去所有有公共厕所的地方，在美国到处这个厕所都是，只要是这个公园什么所有公共场所厕所，你都可以去把它往里一倒，而且它本身设计的蛮好的，所以倒起来也没什么味道，蛮干净的。不会有什么影响，所以这个就是这种 cassette 的 toilet 的优势。现在越来越多的 B 型房车都有这种 cassette toilet 了，可能信息的人就会注意。那么平时我们在家里用这个水，我们是通过这个水厂来有那个加压，所以你一打开龙头水就出来。那么这个房车它水箱在下边，对吧？它的水压从哪里来？我们为什么打开就有水？你比如现在我把这个泵关掉了以后呢，马上就没有水了，对吧？因为没有水压，所以房车上一定有这么一个装置，就是水泵。它的水泵是保持这个水管这里有一定的压力，在我这就是在这个 water pump 这个口。打开它了以后呢，大家听哒的一声响，那就是说水泵在加压。有了水泵加压以后呢，你再打开这个水就可以就用了。你一关，水泵就停了。对，水泵也是用电的，所以刚才我忘了讲，就是讲电的那部分。如果你没有电池的，水泵也用不了，所以水也用不了，所以电很重要。但到了营地以后呢，你可以把这个水管接到这个就是连接装的那个水龙头上，那么就靠这个营地的这个水压，所以你就可以把水泵就关掉，就不用它再供电了，不用它再提供这个水压了。那么在每个房车上都有这么一个开关在我的房车是这个位置，是干什么用的呢？它是来切换你的这个水。是干什么用的呢？它是来切换你这个水，是去这个水箱往水箱里注水，还是搬到下边是向这个车内的提供水压？以我自己的情况来说，因为我很少把这个接到这个，我很少去营地，我基本都是去那些就是那种鸟不拉屎的地方，也没有什么水电连接的地方，所以呢，我基本上都是用这个 tank fill 把它这个水直接进进这个水箱里边。如果你想接到营地用营地的水压的话，就把它引过来就可以了。这是关于水的部分，差不多就这么多吧。
说完了水，咱们最后说气。气相对比较简单。很多房车或者叫大部分房车，其实用的是这个，我们在这边叫 propane， 是丁烷，是一种煤气吧，一种煤气啊，它是最普遍的，包括在很多加油站就可以直接加这种加气。那么在房车上通常是有气罐的，所以再往里面装这个丁烷这个气，然后通过管道送到车里需要用气的地方。什么地方用气呢？通常来说，比如像这个，在我这车下面这个地方是有一个那个，叫出马康比。出马康比是又能热水又能暖风的锅炉，这么一个装置。而且这个出马康比它是多元的，可以用气也可以用电。如果我停到营地或者我电力很充足，白天太阳很足的话呢，我可以用电来给这个水加热，包括暖这个车内。但更多的时候用的是这个煤气，因为煤气热值比较高啊，是比较经济一些。有少量的房车，新型的房车，尤其是能越野那种，它是用这个车的这个汽油或柴油来加热这个水，是比较少。但是新型的开始有，因为有的时候你去一些比较真正很荒芜的地方，可能就没地方去加气了，所以但加油通常是还是能找得到的，所以这是一个新的趋势。那么有的以前的设计的房车，它的冰箱不是这种，我这种不是，这个冰箱也可以用这个煤气来驱动，还挺奇怪。当然我开始也觉得挺奇怪，这冰箱不是制冷的吗？怎么还可以用这个气产生的热来去制冷？是可以的。不过现在越来越少了，那种冰箱的效率比较低啊，它是通过这种absorbing 的方式来提供这个制冷。所以现在以我这种房车为例，我们都使用的是这种只能用电，但是可以用12伏或者110伏交流电，这两种都可以用的这种冰箱。现在越来越多这种冰箱效率比较高，跟家用的冰箱差不太多因为这个房车比较小，所以冰箱也不大就是很小。但是考虑到这个大小的房车这个 size 其实也还可以，也就够用了。那么气呢，在这个车的这个下边。在我的车呢，这个加气口在这个位置，打开它，就可以看到这是煤气的罐子，也可以显示这个气压还剩多少。但通常你不需要跑到底下来看，在车的这个位置，控制台上一般都有 LPG， 看现在还有2/3满，这车气还是蛮多，够用的。气比较简单，就讲这么多吧。